小熊奥利奥，抱抱奶和石胶起泡泥的组合。抱抱奶是厚度适合非常滑嫩，很好盖泡和捏泡。起泡胶捏着也很好玩，可以单独起泡泡玩。捏起泡手感软软的，炸泡声音响。起泡的纹路也蛮好看的。还搭配的有仿真的奥利奥碎，做个好看的雪顶奶咖，趣味十足。